哎，只能下去修了，没办法了。哎，来了来了，吃豆豆，掉了。现在是早上9点16分，昨天晚上在帽子叔叔家隔壁睡得特别的安稳，特别的踏实，一觉睡到天亮。现在去买点早餐吃吧。从河南几个来？阿姨，骑3个轮子。哎呦，没事没事。那骑出来多久了？骑出来有2个多月了。哦，挺好的。换了几个省？阿姨，这边是第3个省。你河南，然后往哪里走？湖北，去那个西藏那边。哦，去河南直接骑这个车去西藏。对。哦，西藏待多久？骑多久啊？西藏那地方好大嘞。啊，对呀，我西藏有去过。我说，那你骑的要骑多久往前？4个多月吧。哦，那你不是说才出来2个月？我在温州那边生病了，养病养了2个月。哦。来这边才几天啊？对，来，年轻，先走一走，跑一跑，玩一玩，就是这样想的。不能上高速。不能上高速。可能上高速走国道。这个也可以电动的你这个是对带助力的。助力的。对，助力的。是，也要有点助力的会轻松一点。上坡的时候轻松。对对对，东西比较多，东西太重了。那你是出来多长时间了？出来2个多月了。从河南一直下来的。对，现在是上午10点17分，今天前往福州市方向大概是86公里，需要2天的时间。现在准备出发。车子坏了怎么办？走了有1个半小时吧，车子坏半路了，哎，只能下去修了，没办法了。我把这后面给拆了，我找工具呢。你说试个5个拖包，然后就又拉一个车，我的天！你是把家当全部带上了？其实我衣服没有带这些。你不需要带多少，换洗衣物，然后，那你这什么锅碗瓢盆，然后柴米油盐啊？你要修的话也要找一个，就是你肯定修不好，你也搞不懂这个东西啊。你方向线路从这边搞下去，从那边连上去。那我还是要回去，他要给我寄线，我不能寄到山里。那你就在前面那个县城待个2天吧。他应该从哪里发货？广东发货吧？深圳那边。深圳发货，那就2天就到了。今天翻这个山，我都是叫货拉拉。那你还是叫货拉拉吧，前面你直接叫货拉拉一直到厦门，不要到福州，直接到厦门。这边没有拼车，还是直接叫。我前你还得预约，这估计得等1天2天。200-300块钱吧，300块钱。肯定得了。货拉拉一般都是那种，你这种车只能叫那种福特啊什么那种大的那种的，中型的或者那种面包车。真糟糕，我要返回去10公里。行，你慢点哈。
机是有电，就是这个线，你们这有线吗？没有，就是这个，如果是线的话，你们解决不了。这线也没有吗？线也没有吗？我自己看一下，就正常摁下去它会动是吧？对对，这个就是这个地方线可能是断了。但是你不摁的话，助力它会有助力吗？没有，没有是吗？嗯，我们搞不来这个东西。搞不来，找电工。对。唉，有说修电器的看看，你问他这个线。修电器的，那哪一种电器你说的？就是实际上修家电的就可以了。电动车电它可以吗？应该也可以，电动车电应该也可以。那我去问一下。对，因为这边有吗？电动车店？电动车店的话，下面有，不远吧？对。那我去那边看一下。我以为你们这里也有呢，那都是连锁的。没有电助力，所以说这个我们搞不了。好吧，再一看一下，搞不了。今天在去驼荣县的路上，骑了10公里，在那个山坡上，那个山坡也不是很高，就是那个电机那个开关把它给按坏了，没有办法，我又给折了回来。把帐篷搭好之后呢，我去找自行车店，去修自行车，他们说他们修不成，他们那里没有助力的开关。我又去电动车那个店，他们说也修不成，没有办法，我又联系了厂家，厂家给我发了一个带线的开关，差不多2-3天到吧。